3只小猪。奶酪棒。香草的梦龙，拖它。粉色的奥特曼。巴西樱桃味的脆皮雪糕，第一次脱模啊，第一次给它脱。不脆。金钻2口1只。这只黑钻来的路上就已经粉身碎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香草的梦龙。没啥可说的，吃就完了。梦龙的红宝石，今儿造型有点贱哈，对付看吧。脱模成功，帅你！抹茶的梦龙，脱个完整的，完了废，完了哎，也没算吧。百香果的小脚丫，先吃一个，这个是海盐柠檬的。迷你梦龙1口秒。吃早餐啦！1口1个小脆皮。盘子里这个是混合水果味的软糖，这是苹果吧？跟我的颜色，跟我衣服的颜色配不配？苹果。一大盘子海盐。上个视频做的奶酪，继续吃。
奶酪条，给个考试题。画画的 baby， 画画的 baby， 奔驰的小野马和带刺的玫瑰，我说不甘心也拍手拍走，伤痕累累。已完成，我们来尝一尝，这里边是奶酪条。太香了。糖葫芦和胡萝卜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挂一个抹茶的德式黑皮。已经完成，脆皮已经炸裂了。掉了。百香果小佩奇，一只耳朵。香草梦龙，脱个馍馍，成功。巧克力砖，小菠萝，金钻。碎掉的覆盆子，脱膜，脱点是点。